还有你们两个在那搬了。妞妞你还进来啊，你石头都还没，你哈得行了你。排骨排骨来洗澡了，今天天气好，给排骨弄起来洗澡。排骨洗澡了，我等会儿排骨过来洗澡。妞妞发那是石头，你一天哈得行，你这好了，你石头那个坑坑坑坑坑。哦，排骨那些东西，那点一瓶奶粉儿，那是戴在手上的啊。哦，你要给他搓的。哎，我还来给他搓澡啊！我越刀，我成了搓澡工人了。那是爪子的。那是那个，他提的。啊，那天淘酒那个袋的很矮，你还在买？就是买个那个龙门就行了。排骨儿，来，我来给你搓澡。那我拿那个，你帮他。哎，刘姐，他跟他管冲的了哇，他怕管不了。我喊坐着就坐着。坐着，走，洗澡澡。给你洗得很好。嗯。刘姐，他也得管冲的。在哪？现在那样洗啊？冲的好洗噻。冲的吧，有热水。哎，排骨，你那个还是可以哦。妞妞，你也想洗啊？妞妞。那就给他洗，一道洗吧。妞妞不洗。来，我来跟他洗，你上给他多少钱？多得巧，把热水放下来。哎，那边是热水哈。嗯，好，对了，哎，那好贵哟，哇，这排骨好贵哟，他晓得洗澡给他光坐起，给他慢慢摸好了。那是带手的嘛，带脚的嘛那个？都是那个弄的啊，脑壳里面给他打湿嘛，我那个只能是跟他搓噻。我来搓脑壳。我搓了白眼睛哈。嗯，可能吃了白眼睛嘛，那个人眼睛眯了，排骨儿。洗了洗骨头，洗啥脑壳哈？排骨儿，你要洗吗？你不愿意洗呢，这个妞妞还在想洗。把裤子拉出来。坐起。他晓得眯眼睛。坐起。摸都摸条来的噻，把脚跟洗哈。肯定要洗噻，从上面洗下去了嘛，那家。耳朵来去洗哈。排骨里头还有，还有人给你洗澡澡，再给你胡子夹了，给你几根胡子，跨二胡。跟着那个洗，洗舒服。耳朵能抬在手上，舒服，哎。哎，人家那洗个好白哟，洗个好漂亮啊。水墨里面弄来的哦。没读得来，我不晓得调嘛。嘴巴扎起来，给嘴巴也洗。眼睛眯了。哇、哦，那洗澡出来好漂亮哦！好白嘛，那个洗澡出来。安逸哈，排骨儿。我吃锅儿都吃难听了。哎呀，排骨，你把那只孩子都整烂了，看嘛，看嘛，那里肚皮怕冷嘛，身上。你冷了，快点，吹风来了，快到这边去。你莫甩嘛，哎呀，要给你晚上吹的。耶，日本进了水呀、啊！哇，洗了一身香喷喷的。哎呀，那个白起个鱼呀、啊！我来给你整头些。奶奶妞妞，你啥子都喊。妈妈不啊？哎，这样的我都知道。对哈。好，差不多了。快了。我弄起把那窝给它洗一下。那那眉毛夹不夹？眉毛夹不夹？我跟没夹。啊？我跟没夹，你跟没夹起来。啊，还不？看。那个包起看舒服些来着。啊，那点有点菜叶子。看呐，那包起舒服了，那都不脏人了，包都不像包的，你看嘛。哇塞，好舒服的了。你那洗得干净一哈，抹那个烂条路。走，先给你关到屋头，不是那个。溜溜溜了，给你那个搬。他看到你一身香喷喷的，他走了给你跑。关到屋头那个把窝洗了呗。
吃点也行。来，我还是进去用哦。进去。先给他关一下。要听话哈，那关都不可以呀。个人关一下哈，都在里头哈。啊，听话，哦哦，乖呀，哦乖哈。另外一个呢，跟我们还有一个两个说。刚才给他放出来嘛。没搬哈，搬的话都进去哦。妞妞，妞妞，是不是不听话？过去搬，过去。你找我还活好久吗？还久得很。啊？久得很。世上来找白事的，活得九十六七呀，都好啊。嗯，一百多岁。